鸵鸟的攻击到底有多么厉害？你绝对想不到，勇猛的猎豹竟然会殒命当场。就在刚刚，一只外出觅食的猎豹在草原上游荡。此时，在不远处的鸵鸟进入了猎豹的视野。警觉的鸵鸟似乎也发现了猎豹的到来，展开翅膀，展示出决斗的姿态。猎豹是陆地上速度最快的动物，锁定目标鸵鸟之后迅速追赶，两者一前一后进入了赛跑模式。作为陆地上体型最大的鸟类，鸵鸟的体重让它无法飞翔。短时间内，猎豹就轻松追上鸵鸟，并且准备抓捕。然而，就在看似猎豹即将得手的时候，意外却发生了。鸵鸟竟突然调转方向，凌空一脚把猎豹踢得失去方向。